口罩给它脱下来。大家好，我是林佳瑜妹，出来赶海了，嘿嘿嘿。我今天来这边，我准备过来勾螃蟹。哦，这么深的一个坑，好像没动静啊。没有，又是没有。坑是挺漂亮的，不住螃蟹，一点用都没有。 没有，下面也有一个坑，我看它有推出土的痕迹，可能会有货。哎呦，今天都不知道是怎么了，我勾了那么多坑，一个都没有，是天气太热了吗？感觉深不见底呀。 看那边有一些那个爬出土的那个痕迹，也不知道会不会有螃蟹。这坑还挺恐怖的。我想了想，我还是想进去看一下。我看到一堆爬出的土的痕迹，还挺新的。你看，进去看一看有没有货。我好像感觉有什么东西在动哦。哎呦，不好弄。 我这趴的不好勾，它卧在里面一个坑里面。哦，赶紧出来了，这样趴的，它这样子真的好难勾啊！出来吧，我看给它顶出来看。哎呦，来吧来吧来吧！哎，来了！哎，快点快点快点！来，给它摁住，不然的话。 他要爬我脸这边来，哎，我按住了，抓住了，哦，哎呀，我以为一只很大只，哎，一只这么小，难怪这么难勾，洞穴挺大的，一只这么小。 感觉有个3两4两的左右吧，这么小抓手上这么重，哦，黑母有没有看到？全黑了，黑母啊，难怪抓手上这么重，它这个里面全是肉里面，哦，我的裤子，这一只3、4两，可能会值30、40块里面，黑母啊，这一只是黑母啊，全黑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它这屁股你看。 已经都快盖不住了，都翘起来了。这只很肥，算值的了。我以为一只可能会挺大只，至少8、9两往1斤往上。毕竟这么大的洞穴，没想到勾了个这个。哎，幸好它是黑母，哇，趴在里面那样，头发都湿了。小是小了点，是黑母，都挺好的，总比我这口痛痛的好。进货了啊！ 黑母一只，大哥，我在这边勾，吓死我了！冲了一下就往这边出来，它可能洞是相通的吧？我这边勾，它那边给感应到了，小青蟹啦！我从这个洞穴勾，这边出来，吓了我一跳。应该是我这边勾，它那个动静给动到了，所以它下了。这应该没有了，小小的。 看这么小的一只，这么小还这么凶，手赶紧张得开开的。啊，去吧，太小了这一只。大中午了，太热了，出来几个小时。哇、哦，我估计我这中分都变成齐刘海了。今天就这一只黑母。 出来一趟能挣个30、10块也不错了，总比空空桶桶的回家好。哇，就是这裤子得回家给它好好洗一洗了，还有这衣服，还挺难勾的。它躲在那个大洞穴，很深啊。我这凉快了，我要回家了。那今天就分享到这，拜拜啦！喜欢记得关注一下。